韩真诗记五十五首，求道后良心本性当家，仁义礼智信是本分。一大道分明在心头，有作有位尽下流时得当前真净土，万不单经一笔勾。二凡情已了夜的灯，不隐不现真性，宗劝君修捞水中月，一轮皓月在当空。三修行大众里看穿，修泥丹田与玄关，真性身中无定所，佛在心头无影山。四玄关一窍引诱人，即到彼岸舍此心，人生受限难满百，何不早早将师寻。五不离真性即是功，应用无染彻底清枷锁，顿断挂碍了，何单如来大英雄。六真性常住万法空，形形色色影无踪，妙行无方，那有相灵光，无电亦无功。七法身三界化无边，真性聚散无方，圆大而能小，人难见，不似日月，不似天。八一念不生无死，活灵灵心心即是佛，凡有所住皆假象，不执不着迷。六合九人情世事如水波，一脚跳出是非窝，自在菩萨常常守，五蕴皆空为大罗。十万法皆空无去来，那有酒色与气才是人先埋后来死，未见先死后来埋。十一能所两望神，自明至理具敏，由天听意战此寡及人相，三昧无证大英雄。十二玄关丹田也非真，即到彼岸舍此心，放下尘缘成大道，贪嗔两望无我人。十三真修无畏谁人能，世间财色作宾朋，贪嗔不起大劫，脱清净无畏即天宫。十四庄严佛土亦非真，无住妙行养道心色空，两望常常净灵光充色无处寻。十五身心放下真性，如无人无我是功夫，一境即超三界外，化魔所化无不无。不无十六三教传心，别无功，不逆富贵，不逆穷，酒色财气处处有助，成离成大英雄。十七人心不悟夜无灯，真性不富有，何能百尺竿头在，进步光明既照处处通。十八念静不起有何言，灵灵心心乐自然，游遍大千河长，动无疆无界无方圆。十九真性无去亦无来，不现因坠酒色财，身在大海反溺水，那个枷锁顿得开。二十何单如来一人无一假作真，为功夫放下尘缘的至乐，何思何处何所图。二十一惜圣惜贤，少有能诈言妄语，人皆听道德宜修，谁肯信举步轻狂尽相从。二十二天堂地狱何尝无，全凭自己则路途光明大道，几个走弯弯小径人人趋。二十三西方路上差人多，皆因有水起风波，若入万有心不动，即是如如一佛陀。二十四妄果自谢即脱离幻境，皆空出蒙迷喜足上岸，莫等候后佛皆隐世愚痴。二十五
爱往无蓝爱不禅千元来时若无缘禅定若在热闹场四面皆水不深。二十六，心生于性一生心意转为情爱经营只因一念无了其真神迷昧似海深。二十七，凡情看淡不累心和虚旷中去求经有未无补那个小真道冷落几人寻。二十八，大道冷落无人寻寻得源头是真人若人独得道中妙高举会见披碎情。二十九，真性现实口难言如同婴儿盼明天无人招引哈哈笑乐中之乐对谁谈。三十，论性论命论天理谁人晓得真玄机空口言来皆无补若问虚灵那个知。三十一，真空妙理皆相传谁人知的所以然性道义和我怎样身为前长水如言。三十二，被魔心地四炼丹如不动理中天念尽不起真性现无死无不乐自然。三十三，无尘无垢无恐生念善念恶尽皆空悟的本来无一物光明照迹处处通。三十四，离色离香离轮回无人无我无是非当知本然清净体方知无畏无不畏。三十五，真性无相道无边有座有位有遮拦枷锁顿断蛟龙走云尽自然露青天。三十六，脱离凡尘如登山上时下时总一般识破名利无关所到处风光尽佛天。三十七，凡情不离修自跨水中月影镜中花一朝大限临头上使毁当年用一刹。三十八，凡情看破有何言无挂无碍是真权时时不离玄中妙处处皆为极乐天。三十九，世界极乐本自然莫由世人莫怨天明师指点虚心受行力坐卧在当前。四十，当前快乐本性还顿悟即是大觉先割断情欲心放下灵光充塞无极天。四十一，无极天外别无天性复即是大觉先理经拜相人心造极乐乃是不动天。四十二，达摩西来一字无自性如是功夫一切有位皆是假当知难无难不无。四十三，大道凡情本相离间得奇妙是心迷放下尘缘真性现真无两立名不虚。四十四，真性常觉大罗仙水尽何处起波澜如梦初醒豁然贯才知三教是同源。四十五，三教同源一脉传尽人和天无一言人心放下道心现目前即是天外天。四十六，天外有天人恒言凡人物的在当前为是离世无沾染即是世外大觉仙。四十七，枷锁何尝将身缠自己却把自己拴斩断尘缘离色相一境即是大觉仙。四十八，放下凡身法相成即是三教末后功浮云不起红约线何尝有心去寻名。四十九，有心寻明明不明出离此龙入彼龙自觉自身无尘垢那只还在泥水坑。五十，无思无欲魔所呼即相孩而去背书开口未念第二句平等无相心如。五十一，赞而为九世俗人取短续长浅见身不困不乏灵明现念尽即能贯古今。五十二，到骑驴儿把头寻背着老娘找母亲身在大海反觅水谁能识得本来真。五十三，
见了真空，空不空性名，何处不圆通，根尘心法圆无误，妙用方知与佛同。五十四，无影山前一盏灯照彻大地，放光明，有人识得此灯者，便是长生不老僧。五十五，世上万物总是空，不如回头早修行，脱了苦海，登彼岸灵山，陪伴老无声。